上一世，许长青为了这个家尽心尽力，结果父母把他挣的钱都花到了弟弟妹妹身上。后来自己生病，许长青被一家人扔在了猪圈里，活活冻死。老婆和孩子当时想救自己，也被他们关起来，活活的饿死。重活一世，有仇报仇，有恩报恩，你们一个也别想逃。贱人，快点把钱拿出来！妈，孩子生病了，再不赶紧去医院，孩子会烧坏的。一个丫头片子而已，死了就死了，活着也是赔钱货，还要浪费钱。妈，这是长青挣的钱，给我们的闺女看病，不是应该的吗？院子里的吵闹声把正在床上睡着的许长青惊醒。许长青的目光落在墙上的日历上，这不是在做梦吧？我这是重生了。听到外面的声音，许长青快速的翻身下床，来到院中。儿子，你媳妇又偷偷拿钱给这个赔钱货去看病，快点把钱给妈要回来。我求求你，让我快点带孩子去看病吧，再晚孩子就不行了。许长青心中难受的如被大钳子夹住一般，疼得他难以呼吸。上一世混蛋的自己就是这样被母亲怂恿，上去把钱夺了过来，结果耽误了女儿的病情，烧成了后遗症。许长青急忙上前想要扶起沈清月，然而这一举动却把沈清月吓得花容失色。不要打我，不要打我，要是把我打骨折了，我就没法带妍妍看病了。动手啊，儿子，还愣着干什么？老婆，赶紧带孩子出去，快点。沈清月一惊，有点不相信的看一眼丈夫，但来不及细想许长青今天的反常，抱起女儿就往外跑。小鸡，慌慌张张的干什么去？贤儿，快拦住你嫂子，她又偷钱给赔钱货去看病。我看谁敢。许长贤显然是被大哥的吼声吓了一跳，在他的印象中，大哥只会对嫂子和妍妍大吼，从来不舍得吼他们家人。哥，我看小鸡又欠休息了，3天不打就能上房揭瓦，相继偷钱给妍妍买鸡腿，现在又偷，你快收拾他。儿子，你弟弟说的对，你媳妇就是欠收拾，你要是懒得动手，就让你弟替你收拾他。许长青一个箭步冲上去，对着许长贤的脸就是一个响亮的耳光。我看欠收拾的是你，媳妇，快带妍妍跑。沈清月看丈夫拦住了许长贤，快速地抱住孩子出了院门。许长青，赶紧跟你弟弟道歉，否则我就把你们一家人都赶出去。妈，哥今天抽什么风，连我都打。许长青，你今天竟然因为那2个赔钱货打你弟弟，等你爸回来之后。说谁赔钱货呢？哥，你怎么给妈说话呢？不用管他们，你先带孩子去看病，这里交给我。许长青准备和他们好好算算账。沈清月虽然搞不明白许长青身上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变化，但是听到他的话，还是急匆匆地抱着孩子跑去了镇上的卫生所。哎呦，天杀的贱人，家里1个月就这么点收成，都让他偷去，为了那个赔钱货，我们一家人可怎么活呀？哥，你快拦住那个贱人啊，看把妈给气成什么样了。你这张臭嘴要是不会说话，那就给我闭上，大巴掌没让你清醒对吧？大早上都在家里吵吵什么呢？饭做好没有？我快饿死了。当家的，你可算回来了。沈清月那个贱人把家里的钱都偷走去给那个赔钱货看病去了，你快去把人追回来。什么？许长青，你是干什么吃的？连媳妇都看不住，看我回来不好好收拾你。还不等他离开院子，许长青就挡在了他面前。干什么？你还敢拦着我？信不信我抽你？我就站在这里，我看谁敢。家里的钱都是我赚的，结果到头来我女儿看病还需要你们同意，一个个真把自己当大爷了。这许家老大今儿个怎么这么硬气？平日里不都是连屁都不敢放一个？泥人还有3分火气呢，我要是许家老大，早跟他们分家过了。邻居几个人都站在许长青这边，他们都知道许长川和张素兰是什么德行，许长青平日里被欺负的有多窝囊，他们都看在眼里。我今儿就让你明白，老子还能动弹呢，这个家里还轮不到你来当家做主。长川，你干什么？孩子都结婚了，当着这么多人的面，你想打谁？村长，这一家子又欺负老大呢，连孩子的病都不给看。玉莲村长许德柱刚一来，围观的人就把前面发生的事告诉了他。村长，可不能冤枉人，我们哪是不给赔钱货看病，就是个小感冒，吃2顿药，捂在被子里出一身汗就好了，哪用得着去镇上？一看到村长，张素兰恶人先告状。这年头村里什么光景你清楚，钱都花在那赔钱货身上，我们一家人难不成不吃饭了？
我还以为是把钱拿出去喝酒，或者是玩了牌，合着是去治病了。亏你还是孩子的亲奶奶，一点也不知道疼孙女。还好村长是个明事理的长辈，知道家里情况，站在自己这边。既然村长来了，又有这么多乡亲看着，那我今天就要把话说清楚。刘长川和张素兰对视一眼，心里都有一种不祥的预感。四爷爷在这里，你说吧，有什么委屈我都给你做主。我要和他们分家，按道理结婚之后我完全可以搬出去，现在也不迟，请四爷爷帮我写个证明，再劳烦乡里乡亲给我做个见证。分家？大哥你假想的，好好的一家人为什么要分开过？家里的地都是许长青两口子在忙活，要是分了家，以后岂不是要亲自下地干活？我不同意分家。你给我消停着，这暂时没你说话的份儿。长青，你可想好了，分家不是儿戏。我想好了，再这么过下去，我老婆孩子都要被霍霍死了，必须分家。那行，我给你做个公证，今天你们就把家分了，省得之后继续再闹腾。老大，你要分家，我们也不拦着你，你已经结婚了，那这几间土房要留给老二，还有我和你爸也要住，你和那赔钱货爱去哪去哪。妈说的没错，我还要娶媳妇呢。这话顿时引起了旁人的嗤笑。谁不知道他家老二的德性，整天游手好闲，不务正业。就这还想娶媳妇，除非人家瞎了眼。许长贤，我都没娶媳妇，就你这歪瓜裂枣的样子，哪有人看得上你？面对众人的嘲讽，许长贤憋得满脸通红，想反驳却无从下嘴。一边去，我儿子能不能娶得上媳妇，用得着你们瞎操心？长青，你打算搬出去住在哪？四爷爷，东边的山脚下不是有一座废弃的牛棚，我简单收拾一下，暂时住在牛棚里。那倒也行，正好那边有个土炕，也算是个栖身之所。翅膀还真是硬了，我倒要看看你在牛棚能住多久。许长青不打算和他们掰扯，直接开口说道：家里一大一小两口锅，我只带走小的，还有家里那杆老猎枪，除此之外还有柴刀被褥，剩下的面也要分我一半，别的我一概不要。张素兰闻言大喜，拉着许长贤就去搬东西。猎枪才是发家致富的关键，后山遍地可都是宝贝。许长青前世做过一段时间的跑山人，山上哪些地方有好东西，没人比他更清楚。都散了吧，别挤在这里看热闹了。永言，给你长青哥帮忙搬一下东西。长青哥，我帮你。永言，累坏了吧？你先回去休息，我要去接你嫂子回家，改天哥请你吃大餐。送走永言，许长青就急匆匆出了门。镇上成功拿到药的沈清月看着怀里熟睡的宝宝，总算松了一口气。老婆，这么快就回来了，我还想着去镇上接你哩，孩子给我来抱，你累了一路，休息一下。沈清月不语，紧紧抱着孩子，后退2步，警惕地看着他。在这个饭都吃不起的60年代，这个男人却带着老婆孩子天天吃肉，只因他重生回来就和黑心父母分了家，靠着前世的经历和知识，大山里的野猪野鸡全都收入囊中。看着眼前的沈清月，许长青不由得心痛了一下。前世的自己在张素兰的影响下，也觉得自己女儿是个赔钱货，还差点卖掉女儿，被沈清月阻止后，再也不许她碰女儿。老婆，我以后绝对不会再让你和女儿受委屈。沈清月没有说话，也不知道有没有听进去，一直走到回家和牛棚的岔路口，许长青才喊住了他。老婆，不用回那边了，已经分家了，从此以后咱们过好咱们这个小家就行，不用管他们，就是还得让你们娘俩受点委屈，在牛棚里住一段时日。分家？是爹娘把我们赶出来了？是我提出来的，总不能一直让他们趴在我们身上吸血。一直等进入牛棚，沈清月才认清现实。第二天，许长青早早的起了床，得去一趟后山，弄点东西下来卖钱，家里什么都没有，那点黑面可吃不了半个月。我记得前世王大庆在山上找到了一株铁皮石斛，卖了120块钱，没记错的话，应该就是在不远处的断崖边上。许长青在断崖边上转了好几圈，终于在一个3米高的石台上找到了。就在此时，一只野猪窜了过来，一下子堵住了许长青要下去的路。这野猪的皮本来就厚，又喜欢在泥浆里打滚，还在松树上蹭了一层厚厚的松油，我这破旧的猎枪很难对它造成伤害。远处传来了一声枪响，山下有几个小年轻手持猎枪正在打猎。这是城里来的张宁海他们一伙，真巧啊，居然让我给碰到了，正好把药材卖给张宁海，这小子家里是开药铺的。于是许长青开始大声呼救起来。张宁海几人发现后，马上向这边靠拢，几人将野猪打死，许长青才从石台上下来。
许长青故意露出手中的铁皮石斛，果然被张宁海看到了。请稍等一下，你手上这是刚刚采摘的药材，我没看错的话，这应该是铁皮石斛。看来这位也是个行家啊，铁皮石斛并不多见，认识这种药材的可不多。那是当然，宁海家里祖上可是御医。还不等说完，同行的一个女生就捂住了他的嘴巴。这年头还敢拿祖宗出来摆阔的，那是嫌命长。嗨，我从小就对这方面的东西感兴趣，自己看了几本医书，所以才能认出来。我想问一下，这株药材你是打算留作自用，还是准备对外出售？许长青假装犹豫地说道。如果卖给你的话，你能出多少钱？90块钱怎么样？这株铁皮石斛的成色和分量，我最多只能给到这个价，就算你去城里也卖不了比这更高的。那我不卖了。实话告诉你，我可不是第一次挖到铁皮石斛，这样的分量和成色，最起码能卖到140。这话顿时引起了张宁海几个同伴的不满。你这人真是不懂得感恩，怎么说我们刚才也救了你一命，你就不知道给宁海哥便宜一下，还一个劲的讨价还价。话倒也没说错，这样吧，最低120，不过你们得把打到的猎物分我一点，我也不多要，10斤猪肉，1只野鸡。许长青也不想错过张宁海，在他身上赚第一桶金倒也是其次，主要是他想借此机会搭上张宁海这层关系。我老婆生完孩子之后，身子骨就一直不好，刚好要只野鸡给她补补身子。没看出来这位还挺疼老婆，那就这样，120。双方一手交钱一手交货，交易结束，张宁海特意从猎物中挑了一只比较肥的野鸡递给许长青。还不知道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许长青，就住在山脚下的玉莲村。我叫张宁海，在县里的惠民药店工作。你要是再挖到药材，可以直接给我送过来，我肯定不会让你吃亏。双方各自告别离开，许长青把10几斤野猪肉和野鸡放在背篓里。美中不足的是，在割猪肉的时候溅了一身血，希望回去的时候清月不要误会。妈，地上晒干了，咋还没做饭？我都快饿死了。叫，饭已经在锅里了，饿的话去喝2口凉水垫吧。自从沈清月嫁进来之后，张素兰就没进过厨房，现在分了家，他们还没有适应现在的身份。实在不行，把大哥大嫂叫回来吧，这样下去可不行。这才第1天你就受不了，都不许叫，他们的日子更难过。我倒要看看，带着2个赔钱货，他还能飞上天不成？许长贤不敢明着反抗，背地里却想到了一个馊主意。三妹劳动完今天就要回来了，可以趁他还不知道分家的事，让他去大哥那边探探口风。许长青回到牛棚的时候，沈清月已经起床了。许长青，你没事吧？清月，你别害怕，我身上都是野猪血，这是我用药材从别人手上换的，接下来一段时间咱们就有肉吃了。看到背篓里的半扇猪肉，沈清月很明显有些惊喜，眼角还藏着一抹担忧。真不是你自己打的，你真的没有受伤？真的，清月，野猪肉今天就炖上，以后吃肉的机会绝对不少，不用省着。至于野鸡，家里没调料，等我抽空去镇上买点调料回来，再炖上给你补身子。听到他的话，沈清月有些恍惚。清月，过来帮我收拾一下，野猪肉等会要给村长送2斤过去，这次能成功分家，他帮了不少忙。咱们家没分到油，可以把野猪身上的这些肥肉剔下来炼成猪油。都行，老婆你来安排。就在许长青准备给村长送肉的时候，眼神瞥见沈清月脸上有一抹犹豫。咋了？有心事？我不在的时候没人欺负你吧？没有，我在想要不要给老家那边送块肉过去，咱们要是一声招呼不打，他们恐怕还会过来闹事。欺负了我们这么多年，还想吃肉，让他们喝西北风去吧。你可别给他们送，谁要是敢在我这里闹事，我就敢让他们爬出去。叮嘱沈清月把多余的肉都藏起来，许长青这才放心离开，一路来到了村长家。在这个吃不饱饭的60年代，这个男人却带着老婆孩子天天大鱼大肉，然而黑心母亲却趁他不在的时候抢走了家里所有的粮食，还动手欺负了他的老婆孩子，气得他集合了全村的人就要去教训他那黑心的家人。四爷爷在家吗？长青啊，快进来，你咋来了？你小子上山打猎去了，是不是不要命了？四爷爷，你还不知道我要有那本事，我早就上山了。这是我从别人手上用药材换的，刚好给您拎一块。可不敢冒险，你们家那2口子就指着你活呢。你要是有个意外，他们可怎么办？还他娘把东子送来的肉煮上，再把家里的玉米面给他装上点。许长青本来想拒绝，可想到家里的老婆孩子，于是不好意思地收下了半袋面。以后打到猎物了，再加倍补偿给四爷爷。
四爷爷，咱村附近有没有靠谱的木匠？我想给家里打点家具，家里啥都没有。隔壁村有个姓宋的手艺不错，我也不知道他最近有没有出工。你先回去等消息，我让永言跑去看一趟。哎，累死我了！二哥，你就知道在家里偷懒，下次平整土地的时候，可别再想指派我过去。大不了我跟沈清月学做饭，下次我留在家里帮你们准备一家人的吃食。快闭嘴吧，以后都要自己劳动。你昨天没回来，家里变天了。许长贤一把将许梅扯到旁边，把分家的消息告诉了他。那怎么行？以后都没人给我们做饭了，过些日子播种岂不是又要我去？你怎么不拦着点爹娘？没了大哥和沈清月，咱们以后可要累死了。我这不是没劝住，我想着等你回来再去跟大哥那边说，看能不能把他们劝回来。许梅当即决定要去一趟牛棚，连饭都顾不上吃。老婆，你去照顾妍妍，锅里我盯着就行。大哥，你这里居然有肉吃！你来干嘛？都分家了，家里没告诉你。我来吃肉啊！你们哪来的肉？也不知道叫家里人一起过来吃，怎么这么自私？这话听得许长青一肚子气。是你自己滚出去，还是我一脚把你踹出去？你还真是长能耐了，敢和我这么说话！我可是家里的老幺，你还是不是我大哥？滚回去给其他人说清楚，自此以后咱们两家人互不干涉。要是再敢过来找麻烦，别怪我不客气。赶紧从我家滚出去！怎么样？大哥愿意回来吗？大哥打我，他以前从来不舍得打我的，还回来个屁呀！人家躲在家里吃肉呢，咱们还得啃窝窝头。大哥该不会是上山去打猎了吧？不行，得想办法让爹娘从他那里搞点肉过来给咱们解解馋。爹娘，你们还搁着啃窝窝头呢，大哥家里都吃上肉了。他们住在牛棚里，还能吃得上肉？你们都把猎枪分给大哥了，人家吃上肉很正常。坏了，我说啥来着？那杆枪就不应该给老大。现在已经分家了，咱们总不能直接上老大家去讨吃的，会被村里人笑话。怕什么？他要是敢不给，那就把那杆猎枪要回来。那你们就去一趟，我不方便出面，省得到时候再被人笑话。去就去，这小子真是能耐了。长青哥，老宋那边已经闲了将近1个月，他说你要是打家具的话，得尽快过去，不然开春就会忙起来。那得再麻烦你陪我跑一趟了，帮我带个路。家里现在还缺少一套桌椅，外加一个案板，最好能够再给清月打一个柜子。许长青刚出门，张素兰就带着许梅过来了，两人很快就来到了木匠家。许长青把自己的要求给宋木匠说了一下，对方当场保证半个月之内就可以完工提货。宋叔，你可得给我用料扎实一些，时间晚一点也没关系，反正我不着急用，案板最好第一个做。我老宋做事你尽管放心，况且你小子是许村长的儿子带过来的，我可不敢给你耍心眼。来到了牛棚外面，还不等许长青踏进门，就听到了屋里传来小孩子的哭声，还夹杂着沈清月的安慰。妍妍不怕，爸爸马上就回来了。是不是老家那边有人过来找麻烦了？是娘和妹子过来了，他们说野猪是你用家里的猎枪打的，得分给他们一部分。我说这是你跟别人用药材换的，他们非不信，把剩下的野猪肉都抢走了，还拿妍妍威胁我。这一家人还真是得寸进尺，这事可不能这么算了，这一次一定要给他们个教训，让他们不敢再欺负到我们头上来。老婆，你在家里照顾着妍妍，我出去一趟，很快回来。算了吧，再怎么说也得叫他们一声爹娘，那几块肉就当是孝敬他们的。交给我来解决。老婆，我们要一次性解决这个问题，不然的话还会被再一次欺负上门。有一就有二，我会注意分寸的。那你小心一些，记得喊上村长，可别吃了亏，要时刻记得，我和孩子还在家里等你回来。听到这些话，许长青的内心痛到他无法呼吸。老婆，这辈子我不会再让你受委屈。许长青来到了许德柱家里，把情况大概说了一下。欺人太甚，长青，四爷爷一定会帮你做主。四爷爷，这件事情让我自己处理吧，我叫你一起是想让你帮我作证，省得其他人说三道四，在背后讲我许长青不孝顺。行，我倒要看看他们当着我的面怎么解释这件事。许梅刚从外面回来，看到许长青的身影，脸色一变，迅速跑回了家。在这个饭都吃不饱的60年代，这个男人却靠着山上的药材，带着老婆孩子天天大鱼大肉，随随便便挖一株药材就能卖150块，
还给家里买了一大堆的物资。爸妈，不好了，许长青和村长过来了，估计是来找茬的，你们快去应付一下。这小子真是翅膀硬了，我是他爹，就算分家吃他点肉怎么了？敢来找麻烦，看我锤不锤他！来，让我看看你要锤谁。四叔，我这话又没说错，分家不代表断亲。许长青身上实打实流着我的血，吃儿子几块肉，不至于要把我送到劳改队去吧？怎么着，分家就不认爹娘了？我不仅要吃你家的肉，以后上了年纪还要让你养老，真以为我和你爹把你养这么大很容易？爹和娘都上了年纪，大哥倒是聪明，这个时候分了家，我看你就是不想赡养爹娘。大哥，咱们打断骨头连着筋，吃你几口肉而已，那么计较做什么？有道理，既然这么顾念亲情，那我可就不客气了。正好家里什么家具都没有，我看老家的桌椅闲着也是闲着，不如给我搬到牛棚去。还有家里那几亩地，分家的时候我没开口，是想着留一线。既然你们这么说，那是不是也要分给我一半？你休想，分家的时候分得清清楚楚，你签了字，村长和大家都看着，真以为证明是摆设不成？你还有脸说这话？既然知道分家分得清清楚楚，还敢上门去抢东西？家里10亩地，我要5亩，这是你们上门抢东西的代价。要么咱们就往大了闹，看看最终是谁倒霉。我会亲自去大队上说明情况，是你们上门抢东西在先，谁拿的东西谁就要去劳改队。他婶婶，你可考虑清楚了，我当初可亲眼看到你提着这块肉回了家。真是不要脸，一点活路都不给老大留。这一家人什么嘴脸你们还不清楚？除了老大都是吃闲饭的。四叔，就是一点小事，没必要闹得这么大吧？给地还是去劳改队，你们自己选。娘，肉是咱们2个拿的，我可不想去劳改队，就把地分给许长青吧，咱们有5亩就够了。行，他爹就把咱家的地分一半给这个白眼狼。前世因为王大庆发了一笔横财的缘故，村里有不少人都改中了药材，这5亩地可以先试验一下。隔着很远，许长青就看到门口站着一道人影，靠近一看，果然是沈清月。快进去吧，外面有些冷，以后他们绝对不敢再来欺负你。我让他们赔了5亩地，野猪肉被祸害了，咱就不要了。改天我给你买架猪肉，高粱面别省着，填饱肚子才有力气干活。就半袋子面，当然要省着点吃，天还长着呢，总不能天天上山。第二天一大早，许长青就准备上山，谁知沈清月也跟着他起床了。带着路上吃，吃饱了才有力气。进山的时候小心一些，要多想想我和孩子。许长青心里一暖，搂着沈清月的肩膀，把她拉到了自己的怀里，吧唧一口亲在了她的额头上。知道了，老婆，你和孩子在家乖乖等我回来。干啥呢？可别被人看见。我和自己老婆亲近，有什么见不得人的？又亲了好几口，许长青这才把她放开，独自一人上了山。前世目睹了王大庆发财，后面我也恶补了一些药材知识，一些珍贵的药材装在脸上，我肯定能认出来。一直等到太阳爬上山头，许长青只找到了几种普通的草药，差不多能卖30来块钱的样子。这年头，农民辛辛苦苦1亩地才差不多赚这么多。就在许长青准备下山的时候，突然在一个不起眼的角落里发现了一株野山参。还真是野山参，最起码能卖150块钱，不枉我一大早就在山里挨冻。小心翼翼地挖出来后，许长青才兴冲冲地回了家。老婆，你看我挖到了什么？猜猜看它能值多少钱？这不也山参吗？这么大的个头，应该能卖50块钱吧？想啥呢？连一半都买不到，最起码能卖150。真能卖这么多？那是自然，瞅着分量，最起码是50年份的，卖给镇上的药铺有些吃亏，最好能卖到县里去。对了，老婆，吃完饭之后我要去一趟镇上，一些普通的药材卖给镇上的药铺就行，顺便给家里采购一点物资回来。你看看家里缺什么，我去镇上一并买回来。能不能扯一块布回来？我想给妍妍做一套新衣服，她还没有穿过新衣服，现在这身衣服还是别人家孩子穿完旧的。说话的时候，沈清月一直注意着许长青脸上的表情，生怕他不同意，语气很是轻柔。好，那就先给小宝做一套新衣服。许长青当然知道沈清月在想什么，心里再次泛起一股酸涩。吃完早饭，许长青便起身前往镇上，在村口碰到了同村的刘大牛，两人结伴而行，路上也好有个照应。大牛为人憨厚，前世自己落难，大牛还时常过来接济自己。
大牛，我记得你会打猎，反正家里也没事，改天跟我一起去山上，我采药你打猎。也行，咱俩一起上山也好有个照应。平常我自己也会偶尔上山打牙祭，给家里改善伙食。这里收不收药材？我在山上采到的。都是些普通药材，量倒是不少，总共给你30块，怎么样？行，30就30。不过大爷，能不能帮我换几张票？什么票都行。有几张布票和粮票，布票和粮票都是5块一张，我这里各自有2张，你都要吗？都给我吧，谢谢大爷。大牛在一旁看得瞠目结舌，他还是第一次见到这种操作。长青哥，这么做不合规矩吧？不怕被人抓起来吗？有啥不合规矩的？大家各取所需，只要你不说，我不说，谁能知道我手里的票是哪来的？给我盛3斤油，再扯几块布，要大花布，还有酱油和醋、盐巴。这可不是个小数字，同志有这么多票吗？许长青掏出钱放在了柜台上，售货员这才帮他准备他要买的东西。临走的时候还买了一个牛角书，准备送给沈清月。回去的时候天已经黑了，大老远就看到家门口站了2个人。在这个饭都吃不饱的60年代，许长青靠山上的药材养活老婆孩子，还趁机钻进了沈清月的被窝，同时还结识了未来医药学的大佬。你们俩咋才回来？再见不到你们人，我们都要出去找你们了。路有点远，而且入夜结了霜，不好走，耽搁了一点时间。老婆，你来接我了。许长青嘱咐大牛明天早上记得和他一起上山，随后就带着沈清月进了屋。给妍妍买1块不就行了？你怎么买了这么多？你也没有穿过新衣服，给妍妍做的时候顺便给你也做一套。对了，老婆，这是剩下的钱，先放在你这里，你找个地方藏起来。沈清月愣了一下，不过最终还是伸手把钱接了过来。晚上妍妍睡着以后，许长青偷偷摸进了沈清月的被窝，沈清月的身子一僵，不过他并没有阻止许长青。第二天早上，许长青依旧是早早起床，沈清月给他装了2个饼子，和大牛上山去了。这还是我认识的许长青吗？简直是变了一个人，尤其是昨晚，强的可怕。大牛，你打猎的时候别距离我太远，跟在我身边就可以。没问题，长青哥放心，我不会乱跑的。前2次上山都收获颇丰，也不知道这一次还有没有那么好的运气。那株野山参在镇上卖给收购站有些浪费，下次进城的时候带给张宁海，再从那小子手上薅一笔。身后传来2声枪响，转身看去，大牛已经打了2只兔子。这小子也是个狩猎的好手。不远处传来几声犬吠，许长青和大牛的目光顿时被吸引了过去。这是隔壁村的李老头，是个村医，估计也是和长青哥一样上山来采药的。原来是他。别看这老头现在籍籍无名，但是改革开放之后会摇身一变成了远近闻名的神医。要是能跟着他学上那么1、2手真本事，以后绝对不愁吃穿。咦，小伙子，你也是来上山采药的？都是些不值钱的草药，准备在收购站换点粮食。李老爷子一个人这么早上山，不怕遇到危险啊？老头子，我半辈子在这座山上摸爬滚打，哪里有危险我可比你清楚。我像你这么大的时候，露宿山野都是常事。你背篓里这株草药是什么？看着陌生，怎么之前没有见过？治什么病的？您老人家想考我，好歹挑个难点的。当归可是一种比较常见的草药。老爷子，这是当归，根部粗壮，分支细长，大部分呈马尾状，有活血补血、止痛调经、润肠通便的效果。许长青的回答挑不出任何毛病，顿时让李兰亭眼前一亮。小子，这些东西你都是搁哪学来的？难不成家里早些年是做这行当的？惭愧，没有老爷子想的那么夸张。我自己对这玩意感兴趣，前些年在旧书摊上捡了几本书，自己摸索着研究了几年。老头子，我家里也有几本旧书，你要是感兴趣的话，你可以来双牛村找我，我借你长长见识。那感情好，我是隔壁玉莲村的，老爷子叫我长青就行。改天我抽空去您那里取书。这次上山虽然没有前2次的收获大，但也结交了李老爷子。要是没记错，老爷子留下来的一副药方成了后世专治跌打损伤的药膏，市值好几个亿，完全可以借此机会衣食无忧。目送李兰亭离开，许长青又接着寻找草药，直到装满1背篓，他才和大牛一起下山。2人分开之前，大牛将猎物分了一半给许长青，让他带回去改善伙食。大牛，这些猎物都是你自己打的，我没有半点贡献，怎么能白拿？你跟我一起过去，让你嫂子按照市场价给你付钱。
大牛刚想说些什么，却被许长青打断。根哥就别客气了，该是你的1分都不能少，你也有一大家子人要照顾。许长青回到家里时，沈清月已经把饭菜端上了桌。回来了，快吃饭吧，一会该凉了。我还想着你要是再不回来，我先放在锅里给你热着。爸爸，抱抱。我下午和李婶一起做衣服，本来想给你也做一件，可你买的都是花布，穿出去有些不太合适。那是给你和孩子买的布，给你们做2套新衣服就行。我要经常下地干活，旧衣服更耐磨。吃过饭后，沈清月出去做衣服，许长青带着妍妍来到了村里的供销社。妍妍，爸爸给你买糖吃好不好啊？好呀好呀，吃糖吃糖。给我来1包大白兔，还有麦精也来1包。长青，金哥儿咋这么大方，舍得给你家闺女买糖吃了？你家闺女还是第一次吃糖吧？这不是没人吸血了，自然不能再委屈了我家闺女。对了，长青，你知不知道你妈要给许长贤说媳妇，就是隔壁村子的翠芬。听说今天媒婆就要带着人去看家。前世人家就没看上许长贤，嫌弃他只会在家里混吃等死，今生大概率还是这样。得了吧，婶子，哪家姑娘瞎了眼，能看上我那个废物弟弟？那不是把姑娘往火坑里推？你这个杂碎还是不是人？许长贤再怎么说也是你亲弟弟，哪有当着外人的面这么说话的？在这个饭都吃不饱的60年代，许长贤这个废材却想娶隔壁村的村花，提亲的时候被村花的4个哥哥暴打了一顿，而他却把过错怪到了许长青的身上，还教唆别人半夜烧许长青的房子。长青可不能乱说话，你妈说的没错，老二好不容易才找个媳妇，你可别给搅和黄了。说了几句实话而已，有本事堵了我的嘴。以前都是我恶心许长青一家子，现在算轮到许长青反过来恶心我了。妈，咱们抓紧买完，带着东西去翠芬家，不要在这里耽误时间了。给我来1瓶2锅头，再拿1包红糖。媒婆本以为这桩婚事已经板上钉钉，谁知他们刚来到翠芬家外面，就被拒之门外。他婶子不是说好了今天过来提亲，你们咋又变了主意？你瞧瞧长贤这孩子长得也不丑，是个老实巴交的汉子，你家翠芬嫁过去绝对不会受委屈。你说他许长贤老实，那这天底下就没有老实人了。我们已经打听过，这家伙好吃懒做，不学无术。你回去吧，我们不会把妹妹嫁给这种人。你们怎么能这么不讲理？既然不乐意，媒婆第一次上门的时候怎么不张嘴？这会儿反倒把我们拒之门外，这不是看不起人？别以为我们好欺负，今天要是不给我个说法，信不信以后我让你们家翠芬嫁不出去，名声臭了，长得再标致也没人要。赵家兄弟几个哪是那么好欺负的？一听这话顿时上了火。去你家的！哎呦喂，我的老腰，打人了！大家快来看，这家人言而无信，欺负我们老实人，今天要是不给我一个说法，我就撞死在你们家门口。你个狗杂碎，你敢打我妈？哼！要接口是吧？那我就跟你们说的明明白白，我大哥去你们村子打听过，你们这一家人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，除了老大全是白眼狼。最近还逼着老大分了出去，我妹子真要嫁给你们这种人才是缺了大德。兄弟几个相继开口，媒婆根本就不敢上前插手，她现在无比后悔接了这个差事。我这是造了什么孽啊？都怪老大那个杂碎，自己瞎折腾不说，还害得亲弟弟讨不到老婆。如果不是大哥执意要分家，我这桩婚事已经成了，都怪大哥。娘，大哥就是个祸害，咱们家现在里外不是人，一切都是因为他，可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是不能就这么算了，就因为这个杂碎，咱们娘俩今天丢尽了脸面。你听我说，今天晚上你去牛棚外面放一把火，记得别让人看见，我要让他们连住的地方都没有，最好能让他们饿死在路边。嘿嘿，还是娘聪明。不过放火万一被抓住，恐怕要吃花生米，心里有些太危险。你说的也有道理。这样，你平常不是跟村里那几个光棍经常一起打牌，给他们塞点钱，让他们去放火。长青，你有没有听到什么动静？我刚才回来的时候，好像瞧见咱们屋外有人影晃悠。难不成又是老家来惹事？我出去看看。转了一圈没有找到人，就在许长青打算进屋的时候，却突然听到土墙后面有脚步声。
谁在那里？给我滚出来！等他冲到土墙后面的时候，对方已不见了踪影，只剩地上留下的几捆柴火和杂草。许长青瞬间就意识到了对方的意图，这是有人想放火烧了牛棚。怎么样？外面是不是有人？有人想放火烧了牛棚，大概率是老家的安排。看身形不像许长贤，我猜是他们找了别人过来。那咋办？这是一点活路不给咱们留。别害怕，被咱撞了个正着。今天晚上估计是不敢动手了。明天我就去找村长，把这事跟他说明，顺便把放火未遂的人抓出来。儿啊，你找的人靠谱吗？可别收了咱的钱不办事，怎么这会儿还没有动静？娘，你放心，李大狗收了咱的东西，一定会帮我们办事。这小子别的本事没有，偷鸡摸狗是一把好手，你就等着看好戏吧。